这个时候狮子啊，有点毛躁，有点毛躁啊。哎，我要看过去啊，一汪水啊，但是比较平静，远处的那个山呢，在很远很远很远的地方才看得见，近处没有了，近处没有了，风景彻底变了。哎，风景彻底变了，后来的风景彻底变了，后来的风景彻底变了，后来发现那里的水源比以前呢，大江截流的之前还要低一点。为什么？那龙啊，挖水的时候挖得很深了，从下面很深的地方挖过去啊，挖很深的地方挖过去啊，所以这样一挖的话，更利呀、啊，水也往下跑了，更利也往水也往下跑了，更利水也往下跑了，更利往下跑了，哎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后来慢慢就稳定下来了。那些不接水的山脉，该划破的也划掉了，哎，倒掉的也倒掉了。反正以前的那个自然灾害形成的，反正也重新稳固下来了，稳固下来了。哎，稳固下来以后，后来那个生态环境呢，慢慢恢复啊，恢复到大概1978年那时候的状况，哎，恢复到1978年那时候的状况，我也不知道，那就1978年，那个状况到底怎么样？1978年，我在上初中嘛，上初中的时候，我在江苏南通下面的启东啊，那个时候我们老家那边好像除了夏天台风之外，也没什么大的灾难呢。我也想不起来，反正一句话，那个自然生态慢慢恢复到1978年那时候的状态，好，慢慢恢复到1978年那时候的状态。后来就看到社会啊，慢慢也有点像类似美国这样，就是一家不管一家，这个一家不管一家的，不是说不互助的意思啊，不会一家用政治理念来压另外一家啊，反正你过你的生活，我过我的生活，不会像那个。那是文革的时候，我把你抓起来，你把我抓起来，你对我对你，那种状况没了，那种状况没了。然后，慢慢人呐、啊、也喜欢吃那些水果了啊，也慢慢开始喜欢种植粮食，吃那个水果、蔬菜之类的。慢慢田野里也出现了那个酪啊，哎、啊，梅花酪，哎、啊，酪这样的东西啊，它出来的时候，人家也不去追打它了，人呐、啊、也不去野蛮了。也不像以前那么野蛮了，哎，自然人呐、啊，内心丰富以后，慢慢开始啊，有了爱心出来了，有了爱心出来，才慢慢开始，自然而然的就把一部分的爱心呢、啊、转移到动物身上，然后慢慢动物也动了，社会也祥和了，社会也祥和了，啊，那些皇帝啊。那教科书重新写了，所有皇帝啊都是臭名昭著的人，把那些的罪恶都列出来，他干了多少事，什么多少罪啊？那些歌功颂德的事情呢、啊，再也见不到了，很可观的。但批评的比较多，批评的就比较多，歌功颂德的几乎见不到了，几乎见不到了。哎，那个时刻，中国啊，至少。走了150年的弯路，慢慢重新上路了。好，再见。